坐在自己的床上。往后的日子不知道怎么过下去，一天又一天地过来，再一天又一天地过下去。拿起绣花绷子，到妹妹屋里去吧。仿佛在这间屋里，阳光也特别好些。过去的事早已忘掉，我这辈子再不想什么。谁知道会有一个人来？他是从火车站来，他进了城，我就没想到他会来。他怎么知道我家在这儿？他认识我们家的后门，他停下了，他的脚踩着药渣。对了，他是念医科的。敲门，没有人听见。他完全认识李岩的家，他从小巷里绕过来。李岩，李岩！他居然叫李岩，我不知道李岩也是他的朋友。他跳进了花园的墙。李岩，李岩，李岩认出是他的身影了。是什么？果然是你，想不到是我吧？我一听见人家叫李岩，我就知道是你，张志成。我叫了半天没人理我，我跳墙进来的。什么风把你吹来的？东南西北风把我吹来的。好，让我看看你。是你，是我，是你，是我。10年了，10年了，整整10年了，我们没有见。没想到这几年你竟在哪儿？这几年嘛，汉口、重庆、长沙、衡阳、桂林、昆明、贵阳。你一直跟抗战跑。医科毕业了没有？你现在已经是个大夫了。恭喜恭喜！你呢？我逃过难，又回来了。看着这个家给人毁了，就等你回来了。是吗？一点变动都没有。有，娶了个太太。哦，哈，那得恭喜恭喜了。少爷，有客人。老黄。哦，老黄啊。啊，张少爷。是我，老黄。好，老黄，头发还没白啊。李岩，老黄可真是看着我们从不点大长大的。张少爷，您这几年在哪儿了？在内地。老黄，把小书房收拾干净，留张少爷在这住几天，再去告诉少奶奶来了位客人，要在这儿吃饭，宰只鸡啊。是。哎，别客气了，还宰鸡呢。张少爷，
这回您真得在这儿多住几天了。我们少爷真想您呢。哎，多住几天。这行李我待会儿来搬吧。不，这不忙的，我先去告诉少奶奶去。哦，对了，还有个小妹妹呢，她上学去了。哦。这下子我们该好好聊聊了。哎，上下5000年嘛，哎，纵横9万里。少奶奶，老黄第一次来告诉我，我还想不到是他。少奶奶，什么事？来了一位客人，是打上海来的，少爷留他在这儿住下，说请您给宰个鸡。知道。是。少奶奶，少爷让客人住那2间小书房，我给收拾好了。客人带行李吗？带了，铺盖是我给预备的。客人姓什么？姓张，是少爷从前的老同学。张少爷。现在他说来的客人姓张，也许是他，还许不是他。少奶奶，少爷请您去，给您介绍张少爷。我心里有点慌，我保持着镇静，我想不会是他。换了件衣服，整理了一下头发，我想是个普通的客人。站在廊子上看了一看，看不清是谁。他来了。他竟不知道我跟李岩结了婚。你为什么来？你何必来？叫我怎么见你？这是内人玉文，这是张先生，志成兄，从小的同学，老朋友。大嫂，是你？我成了他的大嫂。你们认识？我们是同乡，从小邻居。那好极了，来到屋里坐。哎，老黄，大嫂呢？在他自己屋里呢。大嫂，大嫂，你怎么没在我房里绣花呀？大哥在家呢。大嫂，妹妹，别吵，有客。谁呀？你猜？郭大夫。不是。我瞧。你瞧。哈哈，是我。还认识吗？还认识吗？哦。小妹妹戴秀，6岁，啊。大大哥，你怎么来的？我怎么来的？可爱的一朵玫瑰花，赛过玛利亚。可爱的一朵玫瑰花，赛过玛利亚。那天我在山上打猎，骑着马儿，正当你在山下歌唱，婉转如云霞。歌声使我迷了路，我从山坡滚下。哎呀呀，你的歌声婉转如云霞，像